们这边邀请台湾嘉和健康集团总裁乔培伟老师哈，题目是数字化的老龄健康促进新趋势，我们有请。很高兴能够有机会来分享数字化老龄健康的新趋势。那第一个呢，其实我想说也让大家可以看一下我们现在产业发展的新方向啊，在这个方向里头，第一个我想大家可以看得到，这叫做 functional medicine。 大家有听过 functional medicine 的请举个手给我看一下。 OK， 所以今天在座还听的这个还蛮多的。第一个我们可以看得到，就是说因为我们今天谈疾病，过去的话是主要我们可以看到是因为身体的这个动态的平衡而产生的问题，可是 functional medicine 是要让我们去看得到，是说一个是传统的西医的治疗，那大家可以看到这张图上都从糖尿病、癌症、心脏病、肥胖，这些都是后头的结果。那我们自己要先要思考的是，在这个结果的后头的底层是什么，底层就是我们看到下面的，因为有荷尔蒙的问题、免疫失调的问题、睡眠的问题，关键是每个人都有压力的问题，然后再看到我们现在其他的肠胃病的问题，然后发炎的问题跟环境的因素。所以从这个角度来看，我们就可以看得到在功能医学这边其实它有很多新的发展跟新的趋势。那我们如何能够了解，尤其是我们要替自己负责，而是说当你看得到说现在全球特别是欧洲，一个老人当他到最后过去的时候，其实只有这个一两年的时间，那最具备代表性的是谁，是伊丽莎白，对不对，女王，她只有两个月的时间然后 disappear。 那在这个过程当中，其实我们就可以看到说，一个通常我是不太会用老龄的这一句话来说，其实我们第一个大家也要思考，家里面都有老人，可是现在新的形态用英文叫做 active aging。 active aging 是什么，就是每一个人过了50岁以后，台湾现在我们叫做壮世代。为什么用壮世代的名称，也就是说大家心想说你在家里面你把他叫老人，他就真的老人。OK， 他自己的行动也慢，生活习惯也没有办法改善。可是当你用一个另外一个思考说，我们现在50岁以上的人叫做 active aging 的话，是壮世代。壮世代可以从50岁到90岁，所以很多大家心态的改变就会造成你生活习惯的改变。所以在这个部分，也就是让我们可以看得到，功能医学是因为我们常常发现到，大家真正产生生病的后头，就是因为生活习惯的问题、饮食习惯的问题、运动习惯的问题，各种问题才会造成这些我们可以看到后头的现象。所以是一个果跟一个因的关系。所以如果从这个架构里头，那我们可以看得到，接着下来我们可以看到说，功能医学跟传统医学的主要差异在哪里。传统的医学是我们到医院去抽血、 X 光、超音波、断层，类似这些问题。当然功能医学是什么，等于是让我们更容易了解从先天的基因到后天大家在生活习惯的这些问题，而找出我们可以看得到可以如何改善。所以如何把传统医学跟功能医学找到一个好的平衡点，然后在我们的身心灵的平衡里头能够进行，这是一个很好的而且很重要的一个趋势。当我们去看到这个新的发展跟新的趋势，就是去看到功能医学里面，第一个我们一般的人是因为情绪的问题、心理的问题、精神的问题，所以我们怎么样强化自己，第一个是免疫功能，免疫功能如何强化，你的活力功能如何强化，你的排毒功能如何强化，当然你的代谢功能、神经荷尔蒙的功能、肌骨的这些功能跟消化的功能，所以这些功能如果能够经过好的后天的跟先天的，当然基因的检测
能够让我们能够掌握住个人的在健康管理应该做的一些事情，所以对我们来讲就变成很有价值的功能医学帮助我们来解决的部分。所以我们从功能医学里头看到身体的病痛，很多是大家有疼痛不容易能够治疗，靠西医的治疗其实要靠很多生活习惯的改变，饮食习惯的改变，能够让自己呢能够解决掉很多家族的慢性病的问题。对于类似的这些问题，其实也就促进了我们讲到的是如何建立一个比较好的我们讲的壮世代的生活管理。这张图啊，大概就很容易呼应了刚刚陈主任说的整个架构。这个架构里头大家可以仔细的看一看，第一个，我们传统的健检有没有做到这些事情？你到医院去做检查，那叫生理的检查。现在这个部分其实刚刚就讲了，我们一个怎么样能够减缓衰老，能够怎么样做到健康促进。大家可以看到的，在我最右手边的是骨骼跟肌肉。大家要晓得的是，在现在新形态的健康管理里头，关键后头的是数据。所以第一个，我们可以看到人的 strength， 你的爆发力，你的 speed， 你的耐力。老人容易摔倒，其实就是骨骼跟肌肉有很多是不平衡。那你怎么知道你不平衡呢？这个就是现在 AI 经过扫描能够很容易的看得出来你身体的不平衡。所以骨骼跟肌肉的不平衡其实是会造成很多人说，哎，我每一天只走了10000步啊，我也跑步了。其实跑步姿势不对，左右脚不平衡，肌肉的肌少症的问题都会造成你运动伤害。所以第一个，我们现在新形态的健康管理，第一个就是要知道自己在这些骨骼跟肌肉的数据是什么。所以在座我想问一下，大家了解自己骨骼跟肌肉数据的请举个手。哦，还有人知道自己骨骼跟肌肉？ OK， 等一下我要考一考了，我看你是什么数据。所以这个里面就是大家可以看得到，从骨骼跟肌肉对大家来讲是很重要的一部分。第二个就是看到平衡的功能，从平衡里头我们可以看到很多人容易摔倒，很多人的姿态不平衡，然后造成这个不同的形态的运动伤害。所以这个平衡的功能也是一个你要加强。那大家思考，那我做什么东西能够做我平衡功能的加强？另外一块是更重要的，叫心肺功能。心肺功能里头有一个特别很重要的，就是刚刚呼应陈主任讲说延寿或者是在12年的部分，其实就是 VO2 max 最大摄氧量。在座知道最大摄氧量的请再帮我举个手。好，只有一两位。最大摄氧量其实是在医学里头有非常好的研究报告，它真正是要改善我们自己的心肺功能。那心肺功能的一个核心是什么？就是我们每天在吸你的氧气，那你氧气跟你的细胞是高度的相关。那你知道你吸的这个 capacity 有多少，你的吸的能量有多少，这个跟运动员是高度的相关。很多人说我跑步，接着他跑一跑他气就不够了。所以这个就是在新形态的健康管理里头，经过 VO2 max 的量测，看到你心肺功能的最大摄氧量。光有了摄氧量还不够，其实假设我们用60岁再做一个假设，从60岁到70岁，你能不能够经过一个好的运动、好的生活习惯，加上一个好的训练，能够把你的最大摄氧量提升20% 到30%？答案是可以。可是谁有做过最大摄氧量运动习惯的改善而能够提升你的心肺功能？那心肺功能的后头的底层其实就是如何延寿。心肺功能在美国医学运动医学里头有研究过，当你的心肺功能系统化的改善，你可以看到你可以延寿5年到10年至少。所以这个就是心肺功能的改善。可是我们大家基本上都对心肺功能的理解度是不够的。那还有另外一块是，我们这些心肺功能在什么地方可以得到训练、得到专家？这个就是刚刚陈主任在讲到的，就是这些运动医学的专家，他可以运用方法来改善你心肺功能的部分。接着下来就是我们可以看到的活动度，因为我们一个人
如果说从你的活动，如果经过好的量测，看到你的活动的状况，包含你家里的壮士代，我不用老年人啊，壮士代，你可以看到家里面的壮士代，因为它的灵活度不够，当然就会产生生活品质的问题。所以你灵活度经过好的训练，再结合我们现在另外一个可以看到最上面的叫做情绪认知，我们很多失能的部分还有失智的部分，其实都是因为专注度、记忆力、处理的速度、管控的速度、自我效率，其实都会产生问题。另外一块最后就是神经跟肌肉，这六大块其实是我们大家可以看到，从壮士代，当然你我们一般讲的是老龄的这个情况下，你如何做好健康促进，这个就是六大模块的健康改善的一个指标。那这些指标其实也是对于我看到的是两岸在运动健康里头可以做。所以当你看到我这张图1、2、3、4、5、6、7、8，其实绝大多数我们可以看到的是你最好是在一，对吧？你在二也是很棒，第三也很棒，第四你高度自主也很棒，到第五你开始有点衰弱，第六是衰弱期，到最后你是需要轮椅，需要别人照顾。所以你思考一下，如果自己对自己的健康管理负责的话，你当然是希望你在所有的生态里头你是在走到一到六之间，到七跟八最好是什么，一年的时间你就能够让自己活得很开心，然后让自己的健康管理做得很好。这也是我觉得大家在两岸特别谈到数字化的老人健康促进很重要的一个指标，在这个指标里头有健康机构，有人员的训练，有家庭，其实是一个生态圈。当我们把这个生态圈建立好了，其实对大家来讲就是两岸在健康促进的过程当中有很多可以运用数字化来解决。最后我用这张图给大家看得到，这就是一个健康精准健康的生态圈。从我们可以看到它前面的有大家手机啦，有 sensor 啦，有手表手环啦，最重要的是在中间，就是 application， 怎么样经过一个好的运动习惯、好的教练的设计，你能够提升了自己整个运动的这个素质。后头有 data， 当 data 告诉你这些部分的时候，你就可以看到我的健康该如何改进。这就是数字化关键的数据，而能够运用 AI 来帮助我们做更精准的判断。当因 AI 的这个技术结合了健康中心，结合了健检中心，当然后头还有保险公司的推动，能够让整个计划我们可以看到是一个完整的生态圈。所以最后我想用这张图来做一个说明，也谢谢大家在数字健康的领域上头，两岸的合作是非常非常广大的一个天空，也希望上海跟台北能够在这个领域做更好的一些深度的合作。谢谢。3到5年的寿命，就刚才都啊，避免感染、运动，现在要怎么生活啊？这个全部都一套的。那现在就是说，但是年纪还是会大，还是要养老啊。养老的话，其实这个其实政府要花很多的力量。